哎呀，哇！今天咱们做的就是拿着白菜去喂养鸵鸟。他们会攻击吗？哎呦！吓死我了！哎呦！等一下，哎，你别咬我手啊，哥们儿！我有点不敢去了。Hello，哦让我看看鸵鸟，真是鸵鸟！大家好，欢迎你们来到鸵鸟养殖基地。园长好。今天咱们做的饲养员的一天就是啥呢？切一些小的白菜，然后喂食小的鸵鸟。好嘞。然后还有就是拿着白菜去喂养一下大的鸵鸟。他们会攻击吗？我老刷到那种短视频，什么鸵鸟去就啄人。对，stop。所以说鸵鸟攻击力很大的。它叨你的时候不会很疼，但是如果离得近呢，它会蹦起来，单腿去踹你。我跆拳道啊，他会。冲呀！开弓，这会儿我熟。来，给你们展示一下。哦，快刀斩乱麻。哇，这个好舒服啊！80这一刀。接下来就是拿着桶去饲料房里头给它搅拌，放到这里对吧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2、1。哎呦！哦，要按暂停。没事。哎，你看这看着我们馋了，这不孩子馋的。哎，小鸵鸟们。小鸵鸟。 Hello。哎呦，他害怕。哎呦，他害怕了。哎呦，别害怕，孩子，饭来了。别害怕，我们是来吃吧，吃点吧。吃吧。来。太高了。喂！哎呦！吓死我了！我说谁拽我？哎，不是，这是土豆啊，宝宝。哦，他是不是以为你这是土豆啊？来，抱，在这里。哦，啊，真香！哎，可以。真正的小馋猫在这里啊！来，嗨。哎，你别咬我手啊，哥们儿！来，开饭了，朋友们，小馋猫们。你不是要跟他比脖子？他能看得懂我的动作吗？哎呦，等一下，树哥头感好重，这样。哎呦，他在跨栏呢，刚刚。有没有那种特别小的？特别小的都已经到了新家了。到新疆去干啥呀？去新疆干嘛？新家。哦，你看你们两个，哎呦我真的。刚才小鸵鸟已经偷食完毕，现在就是说给大鸵鸟喂白菜。好，我要使用一下我的播音腔了。来，每人1颗大白菜，手持白菜1颗1颗，依次喂给鸵鸟吃，限时15分钟。这个过程中，尽可能让鸵鸟吃掉更多的白菜。15分钟后，给剩余的白菜计重，3个人加起来不超过66克即为挑战成功，获得2个花花奖励。注意，白菜全程不可以脱手，剩余白菜克重不能成为0。丢出去的投掷喂食的方法。
哦呦，吓我一跳！先给他们看一下， You understand？ 快吃！快吃！什么口号？哎呀呦！吃！加油！哦呦，使劲吃！哦呦啊！开心！哦呦！慢点，慢。好凶猛！哇，要到手了！哇，哎，好恐怖啊！吃！哎呀，吃！主播，哎呀，吃！哇！白菜全程不可以脱手。他们，我有点不敢去了。你给我安静点！这是什么抽象人？主播你怎么看起来抠抠搜搜的？主播你到底喂不喂？哎，吃吧，孩子，吃！哎呦！你倒是给他们。主播你到底给不给人吃？我已经汗流浃背了。哎呦，你慢点！哇！白菜全程不可以脱手。我很烫手吗？哎，嘿，嗨，对 ，nice，哇，可以。哎呦，主播看镜头，主播假笑。主播可以把白菜举过头顶吗？我可以。主播为什么不看镜头？主播可以卖椰树椰汁吗？可以啊。主播可以进去吗？来，单手给你们来个绝活，好吧？我可以，可以吧？哦，可以吗？有什么问题进？哇！主播大发雷霆。喂，可以，好，主播下播吧。因为说了，白菜它全程是不能过程。是被抢走的，其实。我们是鸵鸟大帅哥。